巴军队长也将他们看到的情况汇报给了上级。与此同时，巴军一列正准备进站的火车这时刚好与印军战机相遇。印军飞行员见火车上有巴军士兵，这让他再次感到疑惑，于是立马调转方向走过去。为了清楚地查看火车上面的情况，他下降了飞机的高度，开始低空掠过火车。刚好就是这波操作，将巴军隐藏在火车上的重型武器暴露了。见到是这样的情况，他们这才知道原来巴军正在往边境线偷偷运送武器。这种情况他们怎么可能受得了？所以飞行员再次快速调转方向，朝着火车冲，准备直接摧毁火车。没想到这时火车上的士兵已经使用了防空机炮对他们开始射击。可即便这样，印军飞行员也没有改变方向。在印军战机的航空机炮一顿扫射之后，第一门防空机炮的士兵瞬间就被送去了西部，但现在还有第二门机炮对着另外一架战机射击。由于对方还有重机枪做辅助，队长的战机一时间无法直接投入，他只能快速改变攻击方案，将战机开到山的另一边之后，再次改变方向，直接朝着火车的前方飞去。战机的突然消失也让火车上的士